这个沙头一星要进的话，可能要需要更高的地方来看这个问题。如果只是见地不够的话，还是很难进的问题。我相信一个人，如果是他要是真的听懂了佛说，没有人不发心成道的。如果听懂的话，他知道，但是三界六道也是幻境，也是在妄想里边，妄想随业发现嘛，空性里边没不生一法，只是众生随业力随业发现，因为你的业报都是发现了那些东西，你就活在，你就被控在那。但是我相信能听懂的人怎么会不作呢？所以他真的是没有因缘。你看，所有的平时我们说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我们说大家说，只要我这辈子不害人啊，我做善行啊，我总会往天上飘。就是说，我如果不害人，我是个好人，我从来不害人，而且我发善念，我做些慈善，我死了好歹我就不休息，我也是个天人吧，神仙吧，我也可能不会堕三恶道。人家《楞严经》里边他不这样讲，他不说你善有善报，他不从报数讲，他说从想即非，从情即堕，情欲尽的人一定堕。思想有思想，每天活在思想芥蒂里边的人非，因为轻。他讲的很详细的，为什么从情即非，为什么从想即非，从情即堕，所有的地狱都是因为情欲堕下去的，而不是什么恶报哎呀，不是，因为情欲。所以身体里边它分内分外分，身体里边会升起，因为欲望升起种种水液体呀、啊，因为欲望口欲会升起口水呀、啊，就是各种欲望各种妄想起来，或者因为情欲，就男女情欲，它会分泌液体呀、啊，什么这些水一定是往下流，就堕嘛，堕一定往下走，而且你一定会堕到恶道去，一定会有恶道的环境，然后再加上你六根的习气。就是你本身有情欲，再加上你六根的执着，就是六交报嘛。果报熟了，你肯定下去。就是你六交报，就是因为你的执着，你情欲，因为情欲在这，再加上你的执着，你一定做善业跟恶业。然后这些交报熟了，你下地狱的可能性很大，下无间地狱可能性太大了。甚至有的人，人生还没有消失，已经在体验地狱的报，就是心如地狱般的苦。但是人生还在走，很多修行人如果不持戒，很容易这样走的。就是他不持戒，但是他不持戒，你心里不停妄想，对这个世界很渴望，然后也不起杀盗淫心，然后呢，所以他就容易在修行的路上体验地狱般的苦。但是他也是在熟，他的报也是熟了。只是他不用下辈子去了，因为他这一世要解脱，他的戒律不够精严，所以他在修行的路上就已经把那个报就是过去了。其实他等于他下了地狱，就是把那个报已经了了。其实这是一个，也是一个很好的，就是没事人生，而且在可能用了一年的时间了了好几世的报，否则他可能今世，如果他不修行，他今世可能那个报熟了，他就在地狱里面。他死了，这一世他寿命终了，他死了，他就投转生到地狱，转生到地狱了。如果他在修行的途中，他心性上虽然身体还是人类的身体，但心很苦，他把地狱的报过了，那么下一世就算他死了以后呢，他就不转生地狱，就把那个报在修行路上解脱了。这个呢，就是杀盗淫心未尽的人容易这样。愿意在这个路上去接，就是这个，主要是戒律没有受戒的人在修行上容易出现的问题。但是几乎我们都没有受戒，在家几乎大家的杀盗淫心都未尽，所以我们会有很多在修行路上会，如果报熟了，有时候也蛮苦的。所以修行，有时候你很苦的时候，不要去认为是这个世界人谁招惹你，或者是你自己报熟了，然后迅速的去解。去继续修正解脱，然后发心，去利益别人啊、众生啊，然后迅速的让自己从这个报里边解脱出来。因为有些是还债的，有些是孽缘，或者有些是都是报熟了嘛，恶报熟了。只是这个恶报有多苦，有的恶报熟了，你可能今生没命了。就说你可能是，就像我这种恶报熟了的身体，可能就病得死掉了，你这一生就修不了了，是吧？有的报熟了，可能就是
心如死灰，或者是什么已经没有激情修行了，就放弃了，或者有的报熟了，真的是就是说突然你生命都没了，能把你的病魔或者死魔来了，把你身体夺走，夺走你想，那想休息下辈再来吧，看你有能力的话，不堕地狱的话，下辈再来修，再发愿吧，就这样，现实很残酷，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凭我们目前的起心动念，还有我们的情欲的执着，还有我们的眼耳鼻舌六根的那种执着，还有那种分别心，那些不下地狱的可能性微乎其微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不修行的话，从情即堕。我告诉你，现代众生每天在网上大量的看黄色视频，他的眼耳鼻舌身一边全是那些东西，倒并不是这个东西是罪恶的，并不是说人生理上这些反应是罪恶的。佛真的不是一个道德学家，他不是在批驳。所以很多老师，很多出家师父讲到这个杀盗淫的时候，咬牙切齿，恶狠狠的，就是他觉得就不可饶恕大家他的弟子犯了这些错误。我觉得佛不是个道德学家，佛不是说这个是罪恶的，佛是说你会堕，你如果不想去地狱受苦就上来吧。他是讲一个现实，他是讲告诉你一个真相啊，他始终在讲真相，你不醒来你就是这样的哦。但是那个很苦，佛是说那样很苦，你就是你苦不堪言的时候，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没人救动你啊，你很难碰到佛法，很难有佛来救你啊。你看见你都听闻不到，没有机会听闻佛法修行的，你没有时间，你在地狱受苦哪有时间修行。他是说个真相，你不听也可以，你去刷到，因为那是我们本能的一些东西嘛，你生生世世气死人，你说没有一些我们谁能来人道，大家投胎就靠着那个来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谁也别说谁，但是问题佛说，因为他你生生世世轮转，生与被生啊，就是你被别人生，你也生别人，就是生生世世，我们都做过女人，也做过男人，所以我们都有生与被生。可能你上辈子，可能这个是你儿子，那个是你老公，或者是那个是你父亲，那个是你女儿，谁知道呢？生生世世没完没了。所以，我们如果阴心静了，就没有生与被生这个业力了，这个业力就会静。道心静了，你就没有债务啊。就是你如果你的道心静了的时候，你的债务就偿清了，生生世世欠的债啊。杀心静了，你就不用去相，也是债务啊，相欠啊，你不用欠这个了，欠那个了嘛，就是你欠下你就得还嘛，了不完的缘啊。他是说你这个三个心静了以后，你就轮转，你就会停下来，你的轮回啊，你就可能不轮转，你既不生也不堕，你就会回归你的本来佛，你就会得大自在啊。因为佛给予我们的东西太美好太圆满了，他给了你一个佛果，所以他所有的对这个世界的否定也罢，对这个世界的不好的让你去离也罢，他是告诉你有个大白牛车在外边啊，就是他给的是你宇宙最好的，就是他给你最好的，让你舍弃那个泡泡糖。所以你能不能，这个糖是很甜，但是你舔一口可能里边还有毒，是很甜，但甜里边有因果嘛，有毒嘛，因为你有杀盗淫的心来舔这个甜，你也不会幸福的，因为你心里边杀盗淫本身就是个带着很多欲望，带着你带着执着，带着杀盗淫的心来这个世界，就像一个中了毒的人，你怎么能活得幸福呢，永恒呢？你想什么都要，什么都抓取，你怎么可能呢？如此的贪乱，如此的嗔恨，如此的贪嗔痴慢一大堆。所以佛是告诉你这个真相，说你本来你要清醒一点，清醒一点，然后呢佛就给了你一个佛果。但这个佛果太伟大了，太大了，这个世界没有东西跟它可比，知道吧？所以佛给你的是，佛否定这个世界一切也不怕你最后骂他，知道吗？不怕你说，哎呀，上当了，这个佛把全世界否定，我舍了那么多，最后我啥也没得到，等等。佛知道，只要你愿意舍，你有一天得到的，你一定会感恩他的。你活出了最真实的你，你是如来啊，无处不在，遍法界，无所不能，法力无边啊，一切功德，一切圆满啊，清净自在啊。
而且入任何时空，游戏必进空。太就是那个东西太伟大了，这个世界的任何东西不可比拟，他让你放下的那些东西，对，在他的眼里就觉得你这么傻吗？你执着那些干什么呢？是不是？你念念不忘那些干什么？那些东西是个幻境，是不是？你抓不住的，不是佛不想给你，佛有法力可以让你得到，但是你拥有，你又能幸福几天呢？你又能快乐几天？你生生世世求佛菩萨满足，有求必应观世音菩萨，你求了观世音菩萨给你了，你又幸福了几天呢？你这一世不又开始苦了吗？是不是？所以没办法，所以你要佛给你准备了个大的永恒的让你不丢的东西，就是如来啊，佛果无上正等正觉啊。但是你不发心破那个心，你怎么能成就啊？你不舍三界，你怎么想成佛啊？不是舍人道，是三界啊。你不想三，不舍连天道，天道是神仙啊。你花前月下，那不神仙的境界吗？是吧？清风明月的，诗情画意的，那不天人的境界吗？神仙吗？是不是？你不舍三界，已经不是人道的境界了。还有的人在这个世界很富有，天生下来就无什么都有，真的是说含着金钥匙出生的，无所福报太大了，坐在那儿什么都有，父母都给他挣下了，真的是不用他是动脑子，要什么有什么，随心所欲，什么都有，什么都给你，这世界最美好的帅哥美女全给你。你知道下句话是什么吗？你下地狱去吧，难道不是吗？所有的东西都给你，你拥有吧，然后你随心所欲吧，然后后边这个人的一句话一定是这句，你下地狱吧，因为肯定是你的欲望永无止境。但是你不相信地狱存在吗？佛说的啊，佛苦口婆心说了49年，佛用他法事赌咒，用他的正量来告诉大家，如果你不成道，地狱真实不虚，因果真实不虚，不是不报，是时候未到，你所做的每一件事都有痕迹，丝毫不爽，都在偿报，偿报，今天他欠你的，明天你欠他的，永无止境，因为不可能还的那么平等，披毛戴脚还啊。他因为现在我们不耕地了，没有什么了，大家都是怎么还呢？你吃他，他来了，他欠你的好，如果不是同时转，他转出生到你转人，你吃他，杀他，吃他，剐他，然后呢把他烤了什么吃了，下辈子他烤你吃了，下辈子你再烤他吃了，没完没了，永无止境啊。这佛3000年坐在那儿，在经典里面告诉你，你就是这么吃来吃去的，知道吧？你吃你爸，你吃你妈，吃吃吃吃，没没生生世世，你祖奶奶都在那吃，然后翻过来他再吃你，因为还不清嘛，你吃完他又还你嘛，还不恐怖吗？这就是楞严经啊，你们听经就是这样，里边是次第就这样讲的，你要是不舍杀盗淫。你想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不舍三界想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绝无尽，绝对不可能的事，谁舍谁得。但是佛不是一个苦，佛不赞成苦行，佛这样不是说你苦，佛不是一个禁欲的，佛不是让你禁欲，佛不是让你苦行，佛不是一个道德评判家，说是万恶淫为首，他不是说这些的，他是告诉你从情即动，你有情欲你就控在，因为情欲会控在欲界，控在这个时空里，被情欲控在这个色界，还有身体的身体，有身形所累呀、啊，还有生死啊，因为有生者就有死亡嘛。哎，无色界还有意识啊的流动啊、生灭啊这些，就是说他这些苦，你还控在三界的时空里啊，你被控在幻境里。三界啊，他是说。你不断，你从一个人来修行，他是跟人道讲的，你从一个人来修行，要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从时空里突破，你必须具备的基本条件，你心性的清净，心的清净啊，杀盗淫的净，并不是
并不是让你出家，所以我们没有可以说让谁出家，并不是不让你结婚啊，你可以结婚，你可以生子，你可以在家心性清净，没有淫心，像一个赤子，像个孩子，但是这需要修正，不是说说就能破。杀心、盗心，如果你这三点你觉照你还有的话，你想成就无上正等觉，不用去东找西找，找法门，不要去求无上，释迦牟尼佛坐在这儿也救不了你。这很认真的，很详细的，很就是说说的太清楚了已经。你想，我们想怎么样？你反省一下，大家不是想菩萨带个光环，想得个佛果，然后不舍三界，那都你不是想一直想这样吗？我们最好不舍三界，然后头上还带个佛的光环，然后还成佛。佛说没问题啊，三界也很好，三界也很漂亮，但是你现在被控着，所以先出来，先抽身而退出来旁观他，然后呢你才能看清楚实相，然后再回来，就是说它是一个方法，这是个途径，出然后再回来是个途径，让你舍是个途径，是个方法。让你舍的目的是因为你太执着了，如果你从小就舍的话，那佛一定让你拿起来，你太着相了，拿起来，是不是？所以阿罗汉让他回来修菩萨道，修功德，他离情去欲离个啥，有啥离的？但是我们太执着了，先舍。但是不管是离舍，不管是在家出家，心清净，心中的心清净啊，正身正意正言坐在那儿说了四年，正身正意正言坐在那儿，身心清净，知道吗？身心清净先从断开始，你怎么能清净呢？因为你已经昏浊了，你已经很迷失，迷失执着昏浊，全身气脉昏浊，所以先从吃素开始。饮食上，饮食对人的生命很重要，你看《楞严经》里边对饮食写的很详细，断食断这个吃素啊，他这个不吃五辛啊，他前面有一句话你们不是注意到吗？说人生下来吃毒药会死，知道吧？吃毒药会死，吃没毒的东西会活，你可能忽略了这句话，然后才说不要吃五辛，就说如果你有吃毒药不死的本领，你就吃吧，你就吃那五辛吧，你可以成道。但如果你吃毒药会死，那么好，那五种那种东西不要大量的吃。但我觉得在中国这个没关系，因为中，但我这样说有的人也会骂我的，说你说没关系啊，大家用词啊不懂。因为中国的菜肴里边那个葱酒蒜比较少一点点，其实佛这就强调是印度当时那种印度菜啊，印度的菜里边大量的这种香料，里边的五辛特别重，几乎是哎就是拌着就是生吃，又有些生吃又有些熟吃这样子来吃的。所以他说那五种心，并不是说那五种心是有罪恶的，不是说，是他容易让人的气脉，就像喝酒一样，让人的气脉你控制不住，因为你的定力不够，他容易。因为我们生下来吃毒药会死，说明我们的身体是有一定的极限的，所以他那个气脉会导致就是刺激性气味，就是那五种让你生淫，知道吧？就生起，你看这是原文啊，我不是我，你们看看原文，让我们生淫，俗吃生淫，而且他会说，哎呀，佛真是太慈悲了，他又怕你不怕生淫，他又觉得，哎，又下回跟你聊聊说，你看你吃了你嘴臭啊，你鼻子身上臭啊，天人不会靠近你的，那些爱美的说，哎，爱美的天人来了多好啊，不行，我不吃了。就像我们美的照了个镜子，牙不白了，吃这个食物牙不白，所以我不吃了，我要减肥。他是为了美，或者是为了天人来护法护持他什么，他不吃。他其实是美味草药都是中药嘛，就是有些食物呢对人体的，所以他这个《楞严经》里面对淫心、杀心、盗心讲的特就是反复强调，就是还有饮食，你看他讲的就生活里边对呀，就是他其实楞严经一点不高，他讲的很细的都是涉及到你生活里面每天的起心动念，就这我们还了不完的缘啊。你知道他对道的讲法，他说只要我们生在这个地球上，你就到天地的
东西啊，你在盗取别人东西的，盗取动物的皮毛，我们哪个没穿皮鞋？你在用人家的皮毛，然后镀的环啊，我告诉大家，你叫冷眼睛说的，我们用他们的皮做了我们的衣服，我们折寒，用他们的肉吃进去滋养我们的身体。佛没说他没营养，他还觉得佛说他就是滋养你生命的，你吃了他的肉，你强壮嘛，是不是？你吃了地球上的很多东西，果实，我们吃用了它的花，用了它的果，根茎叶果，我们吃了它，你都是欠的。你以为你生下来，所以这就是道啊。它并不是说你偷了谁的东西，因为宇宙最初人跟人原始社会的时候，大家还没东西可偷呢，有啥呢？都住在山洞里，打猎为生啊，有啥呢？所以从最本源来说，我们道是道天地万物啊。所以这是道心，天生我们就有道心，一生下来我们就哭啊哭，然后呢想我要奶，哪来的奶？你又没劳动，去哪找个奶？你妈的，先从你妈那儿倒，倒天地的空气、水呀、水呀，你哪来的？滋养生命，滋养生命，因为你的执着，你认为这就是你，为了你活下去，为了天生的，你要活，你要活，所以你要吃，你要就伸开手了。你要抓取，抓你妈，抓水，抓食物，因为天生的，这就执着。你投胎过来就这样的，那就是道心，最初的道心，修正嘛，破分别。所以佛没说，一个月给咱了了，你到了那么多杂了。所以我说，从六根开始修破分别心，解脱。你看，如果你佛只讲前边这些东西，如果不讲无上正等正觉，最后的了义全是你妄想所生。你的本源你是不存在的，你是个幻境啊。三界六道是你妄想所生，如果不讲这句话，你怎么修？你给他把那些缘了完，了完再从六道解脱，你怎么了生生世世？他说这是妄想所生，停下妄想，你就是如来。你知道这佛要证到这一点，还不知道经历了多少打劫的磨难啊！因为你看着这句话说出来这一句话，他还不知道经历多少劫一尊佛，他才能证到这一句话。一切是你妄想所起，在根源上，你本来是如来，这是最高证件。这句话太重要了，你们始终就是慢慢你会知道这句话有多重要。我们本来是佛。没有这句话谁也成不了道，我告诉你。如果没有这句话，你永远在求的路上，你永远要个涅槃境，你永远在追求一个佛果，追求一个涅槃境。因为你把自己定位在凡夫好，那么你永远在求一个涅槃的境界。有一个生灭境在这边，有一个涅槃境在这边，你永远在意识层面，慢慢在意识层面慢慢的一圈一圈的走25000里长生，我告诉你，一圈一圈的循环，你永无止境，你十万大劫、20万大劫你也成不了。如果本来是涅槃跟生灭是一起的，你只需要不动就到达，你知道，你的意识只需要停下来就到达。你知道这个界地是所有的菩萨省了多少万劫的漏啊，就是佛证到这个界地，所以《法华经》是第一地，这个界地要灭了，佛教就灭了，如来界地就灭了，知道吗？其他的都不是如来的界地，你本来是。生灭跟涅槃是一个境界，看见了吧？生灭这就叫生灭境，跟涅槃是一个境界啊！你有什么佛果可得？当你走完漫漫长路翻回来的时候，坐在这儿你就是，你才能了解这句话。你就是坐在这儿，就在这儿喝茶，你就喝了很久，而你是一个佛的状态在喝。既然如此，你以佛身在喝茶。而你认为你是个烦恼的众生，你知道多大一个笑话的梦境吗？而且你所有的修这个原来在头脑里边做梦，时空始终是你意识层面的东西，包括三界六道始终是在意识层面转悠，你的意识停不下来，你永远成不了道，我告诉你，永远活在这些六根着相意识层面不断的，并不是说让你停下来，你突然觉醒。如果佛不说我们本来是佛，就是这个界定。如果我们是
某个人物生的，外法是生出来的，或者是我们跟别人合一才能成道，或者我们是自然生，有一个自然体，我们从虚无中来，所有的这些都是你在里边兜吧，你永远成不了佛，你永远不知道生命的真相是什么，而且永无止境的修行。你修完，你就把自己寡了，就不思完，你就把自己把肉骨头全部是给众生，你也成不了。告诉我，不是你做善行就能成道的。所以只有佛出世，把那个芥蒂告诉你，你就走完了。就是说，历劫所很多大劫的修行皆而止，你不用走了，因为佛给你了，就是那样。没有涅槃境，所以成就无上真等真觉的时候，没有境界可谈。